OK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吃肯德基，一共点了4份汉堡和卷类啊，一个是香辣鸡腿堡，一个是奥尔良鸡腿堡，一个是小龙虾的鸡肉卷，还有一个是老北京鸡肉卷。然后这3杯饮料，4个土豆泥，还有一个吮指原味鸡。我们就开吃。9成果汁，是这个吧？今天吃的这版肯德基的奥尔良鸡腿堡很多汁啊，哇，很烫啊！土豆泥应该是肯德基里面最好吃的食物之一。这管儿好长啊！然后小龙虾卷，
嗯。这个是肯德基的另外一绝。
香辣鸡腿堡。
下期见。